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大家早安，我是一路一路。前面我们带大家去过了东势、褒忠以及水林，都是属于农业性质的村庄。那今天带大家换换口味，我们来到了靠近海口这边的台西乡。台西对于我来讲呢，还有另外一层特别的意义。以前小时候，我的阿伯只要喝多了，那个气氛感觉到了，就会时常说他要把他的车推下台西海哦。所以今天我不仅要来台西这边找找看我阿伯的车究竟在哪里，也要带大家一起深入台西乡探访台西究竟藏了什么。觉得你们有点眼熟，真的哦？是吗？我有看过。四国，对，四国88片路，100多年的历史了。这个不是中华民国的，这个是日据时代。台大跟中才放关系的呀，喂，我在台西拍摄，待会打给你。你为什么要去台西了？说来话长啊，我解释给你听。来到了腿屋191后方，这边有个动字大家千万要小心这座门梁哦。对啊，上次经过走太快，直接爆头。对啊，我的头顶就直接爆头流血，痛死了。至于为什么会有上一次呢？我相信大家有看我们的贴文，应该都知道，由于我们储存档案的 SSD 挂掉了，导致我们秋田全系列所有的素材影片，还有部分台湾的素材影片，通通都遗失殆尽，无法救援。所以我们这一次又回来台西重新拍摄，这已经是第3次回来了，真的是太崩溃了。所以大家如果看到这集台西影片，发现我头发颜色有不一样呢，就代表是不同次拍的啊，大家就当都没看到。没有关系。台西乡位于云林县西北部，东临党系处，西临台湾海峡，南以旧湖尾溪与四湖相接，北隔新湖尾溪与麦寮相望。全境地势低平，属于海岸冲积平原，因土壤中所含盐分较高，不利于农作物耕种，故养殖渔业成为主要经济活动，特别是蛤蟆、蚵等贝类的养殖。台西乡旧称海口，因地处旧湖尾溪出海口而得名。1920年日治时期，将台湾行政划分为5州3厅，设立海口庄，隶属于台南州湖尾郡。2战后改为台南县湖尾区海口乡。1946年分出东势乡后，取其位于台湾西部沿海地带的中间，并未使其与台北、台中、台南、台东合成5方不缺的形态，故改名为台西乡，沿用至今。位于中山路上的台西老街是一条充满历史韵味的街道。过去台西乡因为有港口、贸易活动，人口数曾多达5万多人。中山路更被誉为台西第1街，相当繁荣热闹。后因人口外流，老街逐渐沉寂。从2021年开始，政府与水牛设计团共同合作，以海口放送为品牌精神，进行一系列的改造计划，包括腿屋改造、绿地营造等等，将没落的老街变身为艺术街屋，再结合地方导览，让老街在2022年初重新焕发新风貌。这些改造的成果更荣获多项国内外大奖。未来也规划希望透过台西第1街的改造，串联紧邻的麦寮、四湖、口湖，展现海港城镇的独特魅力。边就有国家。靠你几个地头了，这么低哦。这家古早的家庭理发店里头还留有以前的理发座椅和理发器，老板娘不止非常亲切，还有双巧手，能将平凡无奇的吸管变身为有趣的艺术作品。没有看过这个呢，很有历史感啊。此外，我们也在家庭理发店碰到对面西台电器行的老板不藏私，分享台西私房景点。晚点我们再带大家一起去瞧瞧。这栋三光旅社与保寿医院，据说过去曾经风光一时。电器行老板还跟我们分享，前总统李登辉先生曾因政务需求入住过三光旅社1个月哦。
日治时期，为了加强战备，鼓励建筑物外观采用具有防空保护色的面砖。13钩面砖因其凹凸设计和色彩多为红、褐、绿等接近地面的大地色系，降低反光效果，有助于减少空袭风险，因此也被称为国防砖，相当有特色。陈吉米厂是台西老街上唯一保存至今的在地米厂，有着4代传承的深厚历史背景，至今仍持续为当地餐厅与社区居民提供米食服务。那个100多年了，这块匾额100多年啊。现在是114嘛，算起来是1200年。中华民国现在是114，对，昭和6年，100多年的历史了。这个不是中华民国的，这个是日据时代的。我们这一间已经5代了。谢谢李明堂老板，谢谢，拜拜。腿屋205号最早的屋主是许樱桃阿嬷夫家的阿公。据传，阿公的姑丈在日治时期曾担任过保正，类似现在的里长，因此此屋又称保正的家。可惜拍摄当天205并没有开放，只能透过窗户窥见1楼展示许樱桃阿嬷的中国结编织作品以及屋顶华丽的3墙。来到了台西老街205号腿屋，大家记得把你们的眼睛长在头顶往上看。这边有一面非常漂亮的3墙，上面有很漂亮的雕刻的花纹跟叶子的形状。这一面3墙早期因为台西老街这边的改建以及建筑物的增建，它原本是第1面墙壁哦，因为后续的这一些改建之后，它已经延伸为变成第2面墙壁了。这一点我觉得很特别，有过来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了。在腿屋203号后面有一台复古的电视，那里面正播映着早期水桶的广告，非常的真实哦。你看早期，当你看广告，对于这个产品有什么疑虑，你可以直接伸手去触摸哦，了解一下这个产品适不适合你们，再决定要不要买。你看以前的广告多先进啊！腿屋203号是老街最热门的打卡点，前身是理发厅，闲置了40-50年左右，现已改造为海口囡仔客厅，以腿屋中自然生长的大树为主，并由台西希望教室的孩童透过回收材料再创作，并用马赛克拼贴冰箱、电视，营造趣味与童趣兼具的艺术氛围。看墙壁上很多玩具，我总觉得这个是一个蛮好的收纳方式。欢迎各大家具厂商推出这种墙面整理玩具功能，会解决妈妈们很多的困扰。曾经是西装店、银楼及租书店的腿屋191号，展示了素人画家丁许良阿嬷的画作。他原本曾在云林麦寮学习成为定做女装的师傅，后来和制作西装的另一半结婚，两人在此开设英美西装店。自2020年，丁许良阿嬷开始习画，时常以随手可得日历纸背面或图画纸等，描绘熟悉的老房子与动植物，作品质朴且富有在地情感。在台西分局前面的海口庄派出所，在日治时期，它是隶属于虎尾郡役所底下的警察机关。2000年时，由于台西分局他们这栋建筑物要改建，这边也差一点被拆除，所幸在时任副议长林元泉先生以及地方人士共同的保护之下，这栋建筑物得以完整的保存下来。它现在也是云林县的历史古迹哦。它的外观是呈现巴洛克式的风格建筑，采用大正时期的清水砖以及昭和时期的洗石子，整体的日洋建筑风格搭配在一起，非常的漂亮。在海口庄派出所斜对面，然后圆环正中央，可以看到竖立着一座以柯田为意象的艺术装置，它叫希望之海。那它的名称由来是由于曾经圆环中央有一棵老榕树，那因为道路整建被移除。另外有一个说法是因为在台西中学也有一幅叫做希望之海的刻贝壁画，那幅壁画也是无意举被拆除，所以就是延续同名，以之纪念。下着希望之海永远在台西。这间超过80年历史的庆发一文具行，每逢毕业典礼或学校活动，据说店家都会免费提供文具给附近的学校使用，陪伴了许多在地青年学子的成长与青春回忆。
这间分局旁的半间厝，店民会以为它在警察局旁边，实际上最早确实是在台西分局旁边没错，只是后来迁移到了新址，离警察局步行大约4分钟左右，是一间在地飘香40多年的老字号店家，也是许多台西人从小吃到大的美味。店内以台式小吃为主，专卖鸭肉汤跟饭。他们的当归汤与鸭肉结合，温补且滋养。除此之外，众多小菜的选择也深受在地人喜爱，价格走佛心路线 ，CP 值爆表。快热死了！救命解药！这间店有冷气，实在是救了我们的命。而且我觉得它冷气很强，非常棒。来到蚵仔的故乡，一定要吃蚵仔。没有错，我们大点特点。它的汤，蚵仔汤的汤头也是用当归的。这个当归汤头蛮香的，很香哎，口味很够哇，好喝。它不愧是在地蚵仔哎。好大一颗，它肚子现吃，咬爆它的肚子超爽。台西这边现剖的鹅啊，来啊，还蛮贴心的，是已经去骨了。哇，它可以直接吃。我觉得汤头是最惊艳，因为它当归味很够香。没错，它的当归汤真的是好喝。在台西国小斜对面，这栋建于1937年的日式木造建筑物——海口故事屋，在过去它曾经作为海口庄第3任庄长向赏的官舍使用哦。香水一做来干什么？なるほど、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那它整栋建筑物是用全块木打造，然后里面可以看到是铺设木地板和榻榻米，也是云林沿海地带少数有的日式建筑物。海口故事屋在战后曾作为乡长宿舍及社区营造中心等，现已列为云林县历史建物，并规划为文化空间。每年会规划艺文展览与社区活动，并积极推动成为全台第1座新住民故事馆，作为新住民子女学习母语与在地文化的交流基地。残念的本日公休。位于台西这一间阿拉丁哦，我们上次来有喝到，那还不错。这一次来补拍的时候，可惜公休了，没有办法再为大家尝一尝。休蛋之类，你确定吗？加到水果里面哦，它的那个香味才会好吃啊。它里面有那个蔗糖，它有那个蔗糖的香味啊。你加到我们的水果，会把那个香气再提升。刚刚正想要离开，突然老板就走出来，把他那个看板一转，就营业了。一个突然间，我们就又获得了他的招牌果汁哎。对，因为刚好说他们有剩啦，然后看我们在那边拍，就很好心、很热情的，就是在帮我们打了2杯，所以直接喝到了。对啊，一样，谢谢老板跟老板娘如此热情啊，让我们能够再次喝到好喝的果汁。对，刚刚看现打加老板自己熬煮的蔗糖，然后和牛奶。不加1滴水。老板说他牛奶用光泉是因为就是试过很多次，就是光泉的味道是大部分人都接受喜欢的。有过来台西的朋友千万不能够错过这间阿拉丁的手摇饮，它会像阿拉丁神灯一样突然间变出来的。真的耶。这里补充一下，为何取名为阿拉丁？原来老板就姓丁。据说丁姓祖先源自中东，原姓从詹斯丁改为丁，在台西是大姓。由于祖先信奉伊斯兰教，丁家子孙也被称为回丁或阿拉丁，相当有意思。台西想必是全台最安全的区域，怎么说呢？大家看，一堆台西锁店，台西锁店，台西锁店，超多的。开锁专家。台西好像蛋饼是一间开业40多年老字号排队美食，是不少台西人从学生时期到出社会都会来排队的经典下午茶。虽然下午2点半才开始营业，但时常一开店就排满人潮，卖完还会提前打烊，想吃的得早点来卡位。老板每天亲自采买食材，坚持现包现卖，让大家吃到最新鲜的味道。他的蛋饼皮煎得金黄酥香，一口咬下竟然包有高丽菜、红萝卜、葱、芹菜等内馅，无敌饱满，建议加辣，新鲜又好吃。我觉得你们有点眼熟，真的是吗？我有看过。四国，对，四国88片路。你们拍的影片哈，不会让人家觉得说，反正我看过就好。你看了反而会想要去
我感动。真的吗？是吗？想要亲身在那边看那个体验那种现场看的感觉。能被老板娘如此给力的认同，我们实在是太感动啦！这间创立于1978年的玉金烘焙坊，是台西在地传承40几年的老字号烘焙品牌，也是云林创新的西点代表。店内秉持创办人何水忠师傅用料扎实、不偷工减料的坚持，并融入第二代何培章师傅的积极传承、创新研发的理念。从台式传统面包到西式甜点蛋糕都有贩售，口味多元。店内常驻人气品牌的沙拉面包，面包裹上特殊的蛋糕粉，内馅的蛋沙拉特别将蛋卤过，咸香提味，与自制的沙拉酱融合，深受在地人喜爱，可说是返乡必吃的台西代表美味。其中最独家创新的非牡蛎酥饼莫属，以台西代表性的特产蚵仔搭配特制虾干与冬瓜糖内馅，做出咸香十足又耐吃的好味道。玉金烘焙坊也因其在地代表性的美味，入选为云林100碗，成为当地人与游客必买的伴手礼名店。在台西老街深包冷气老板的引荐之下，以及台西乡亲热情的指引之下，我们找到了藏身于台西巷弄里面的百年古厝吴氏古厝。有种发现隐藏景点的激动感觉。没有错，而且我刚刚问住在这边的住户，他说这边应该差不多有100年的历史了。他们的亲戚都还是居住在这边，所以这些古迹都有在维护。现场看起来非常的漂亮，是我们目前看过保存最完整的古厝。对，有来台西的朋友不妨也来找找这个隐藏版的景点。位于泉州村的百年吴氏古厝为单进双护龙的三合院，其正身依旧保存着华丽的花砖、木雕、胶纸陶与剪黏装饰，门楣题有包商永固字样，窗棂以花砖边框点缀，展现出吴家大宅的气派。其规模与精致度堪称台西地区最具代表性的传统建筑之一。拍摄当时因地图上并无地标，我们特别新增了地标，希望让更多人能欣赏到这座台西的隐藏版景点。不过由于吴氏后代仍居住于此，提醒大家若想参观或拍照，记得事先打声招呼哦。差不多会好像有100年了吧？有100年以上。对啊，我公公就92了啊。他去世啊，才去世3年而已啊。哦，对不对？百年古厝。对啊。喵喵，你好漂亮哦。你很可爱耶。他自己在撸起来，在呼噜哎。台西艺术协会自2007年起开始邀请来自世界各地的国际志工进驻台西，每年寒暑假定期展开墙面彩绘活动，将海口村巷弄转化为充满艺术氛围的国际彩绘村。多年来，这些志工以不同文化为灵感，在海口村留下无数的彩绘墙面，创作出多面色彩缤纷、富含寓意的壁画。这些彩绘墙面位于海口村中山路229巷，以此串联多条小巷，遍及多个社区，让游客走在台西巷弄之间，处处充满着惊喜，成为台西最具特色的旅游亮点之一。这是信义房屋的 logo 吗？这个壁画上的小彩蛋吗？原本3。你的哆啦 A 梦，它的头怎么只剩一半了？还在任意门里面还没出来啊，老婆啊，你看这个是鹅啊，吃太多吃到灵魂出窍了。在台西这边最多的就是鹅啊卡，你们看这边的鹅啊卡堆得跟山一样高哎。鹅啊伸展台，这些如果全部吃下去，哇，促进台湾的生育率啊！这个鹅啊卡的高度这样子平视过去，已经有1层楼的高度了。我看台
西真的到处都是蚵仔壳哎，你看连对面也都是，弄得很像矮墙一样。用蚵仔壳当成铜墙铁壁的感觉。对，难怪我一直觉得这边都有种那种淡淡的蚵仔味道，是生猛的海鲜味啊！好像要吃蚵仔啦。位于台西国中校园内这座名为永恒之海的科贝艺术墙，它原本的名字是叫做希望之海，那是由全校师生以及社区民众使用在地的蚵仔壳以及贝类共同创作的，曾经获得极大的回响。只是在2011年的时候呢，因为校舍改建，这一座墙曾经被拆除过。那也为了纪念这一座墙被拆掉，台西那边圆环著名的地标希望之海的名称就是从它这边命名而来的。后来在全校师生共同的努力争取之下，又重新打造起了这座新科贝墙，并且有时任县长苏志芬苏大人为它命名为永恒之海。新墙长14.7公尺，高2.8公尺，总面积超过41平方公尺，是目前全国现存最大校园级科贝艺术墙。使用各式材料，并施以染色与进口特殊粘着剂，以延长科贝画寿命。壁画中可见海螺地标、渔村妇人、蛤蟆招潮蟹、风车夕阳等台西景象，呈现地方文化及生态永续之理念。报告班长。李廉耻夹在国文课本里，请问有吗？有，现在可以了。好，谢谢。哎，いただきます。耶！我们来吃台西名物梗粽冰。我没有吃过梗粽冰呢。我小时候只有吃过梗粽本人，然后蘸糖吃，跟冰和在一起的，倒是没吃过。好大一碗，妈妈一碗50，然后可以选2种配料。刚才我看老板在制作的过程，他的梗粽一次就是用1整颗，他1整颗直接切一切就丢进去，所以没有在跟你客气的。锵啦！梗粽本人无敌巨大哎，完整的1整颗切下去，哇，第一次吃哎，好试试看，蛮好吃的，吃就是有点像荤桂粉圆那种 QQ 的口感，然后一点点的甜，其实还不错啊。就是在吃荤桂的感觉啊，只是比荤桂它更有嚼劲，因为荤桂可能比较软一点。大花豆，对，花豆。好。位于台西中央路最西端的这一颗台西海螺圆环，它在1992年时是由设计师何和雄先生所设计的。大家看，它是非常特殊的薄壳球体结构，内部没有任何的支撑，高达10公尺，直径25公尺，是目前全台湾最大的球形装置艺术，也是台西的地标之一哦。只是现在内部呢，可能因为靠海，所以顶部已经有风化，瓷砖会脱落，这边已经有贴公告。大家有过来，不要进去内部，比较安全。这里是台西的海口生活馆，在过去它曾经作为展览的空间，但是目前已经停业啦。但我觉得这边还是蛮有特色，可以来过来看看。后面那个黑色的房子，它是采用高脚屋的结构，而且它的屋顶最酷的是使用台西这边最有名的牡蛎壳。大家有看到吗？屋顶白白的那些都是蚵仔壳哎。然后后面蓝色这个渔船，刚刚查了，他是说这些渔船是高雄港特意的渔船搬过来的。啊？从高雄搬过来不会太路途遥远吗？位于台西海园观光园区内的展览馆，因位于广阔的湿地中央，荒凉孤寂的场景，被时任县长苏志芬称为台版咆哮山庄。整体设计采高脚屋结构，建筑架空于潮间带，以应对涨退潮。屋顶覆盖牡蛎壳，不仅美观，也能中和酸雨。外墙使用碳烤的防虫木板，降低盐害。只可惜2020年契约到期后，馆方停止营运，目前无人维护，荒废待修。
修。经查询，未来可能或许 maybe 拆除重建为绿色智慧渔业产业园区，那就期待未来有机会能够展现全新的风貌。这里就是台西的梦幻沙滩哦，那它会有这个名称呢，据说是因为它沙子的质地特别的细。那如果在对的时间来的话哦，夕阳西下，海天一色，据说看起来的景色如梦如幻，非常漂亮，因而得名梦幻沙滩。但很不巧，我们今天天气不是很好，所以没那么梦幻，但还是带大家来瞧瞧。这个就是台风前夕的威力呀！在我们身后的遥远处就是台塑六轻，它是建立在海埔新生地上面。那我听我爸说，以前从五条港安溪福啊走出来不远处就可以碰到海了。那近几年呢，由于泥沙淤积，再加上人造新生地的产生，这边形成了一大片的海埔新生地。以前这边脚下通通都是海哦，现在我们从安溪福那边开车要到海这边，需要开上好一段时间呢。你看这片海埔新生地有多广大。但我觉得我比较好奇的是，你阿伯的车嘞？对哦，我阿伯每次喝完有气氛都说要把他的车上楼一逮谁害哦。那我今天就要来找找我阿伯的车到底在哪里呀？从你开场讲到现在一整天，我只关心这个。刚刚过来我就想说，车嘞？阿伯，你的车到底在哪里？在五条港安溪府旁边，这个号称5星级的厕所，有经过的朋友务必要过来这边享受一下。而且台西人是不是很喜欢自由曲线？你看上面那个圆形，刚才那个海螺圆环，它的屋顶也是圆形，蛮漂亮的说。在五条港安溪府北侧，有一座具有中国传统庭园之美的花园——湖水花园，又称凤凰公园。园中设有凉亭及仿古凤凰城墙。这座城墙是为了纪念安史之乱时张巡死守睢阳城的事迹，于2006年新建了名为凤凰城的仿古围墙，象征正气与忠勇。城墙高约4层楼，长160公尺，形制仿明清时代的防御工事。可登高望远台西风景，气势不输5年千岁公园哦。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我们这一集的介绍。五条港安溪府创建于清朝1795年，最初建置于海丰岛。相传渔民忽见五条港外闪现金光，前往查看，发现一艘竹筏，上头载着香炉和写着张李莫千岁的牌位，渔民认定为神机，故以草寮开始供奉。1806年时，因草寮新筑在海丰岛上，容易受到潮汐影响，造成不便前往参拜，于是将庙宇迁移至现今台西乡五港村。其后随着信徒日益增多，经历多次的扩建与整修，形成今日庄严宏伟的样貌。现今的安溪府采用台湾宫庙建筑风格，庙内配有雕刻龙柱、石狮护卫，后殿则为金碧辉煌的凌霄宝殿。庙前广场更有2座大型凤凰铜雕，展翅高飞的模样，象征着神明威仪与正气，霸气十足，更是台湾西滨地区充满特色的庙宇之一。
五条港安西府的主殿供奉张李莫千岁，2楼为凌霄宝殿、太岁宝殿与直福宝殿。老婆说，这里最吸睛的亮点，竟然是藏着海外代购始祖的传说。让我们继续看下去。位于台西五条港的安西府，在这边最吸睛的莫过于它现场有2根高约6丈，大概18到20公尺，也就是说换算下来大概6.5层楼高的2根超级大旗杆。这2根据说是由张李莫千岁远赴福州去采购回来的。那他在福州那边把他自己的名字写在这2根木头上面，再放到海里面让它漂流回来。那浮木漂流到海丰岛附近，由台西这边的渔民发现，因为上面写有张李莫千岁的名字的字样，因而送过来安西府这边。那由当年的执事者将它树立起来，非常的吸睛。临近五条港安西府的蛤蟆灰特产中心是当地人气十足的海口小吃。创始人林老板夫妇为了推广台西盛产的蛤蟆，运用蛤蟆肉结合新鲜猪肉，制作出招牌的蛤蟆汤包，被网友封为天下第一鲜，也因此得名蛤蟆灰。加入田妈妈农村美食品牌之后，持续研发在地水产料理，打造海味美食。虽然当天很可惜没吃到招牌的蛤蟆汤包，但我们点的蛤蟆蚵仔全餐依然美味满分。其中的荷包蛋外形犹如日式蛋包饭，切开后是粒粒饱满的蚵仔，蛋嫩颗肥，分量澎湃。新鲜的蚵仔与蛤蟆，无论是清炒或汆烫，都能吃到浓郁海味与鲜甜多汁的口感，完美展现出台西在地的海口风味。无敌推荐给喜欢蚵仔和海鲜的朋友们。没有错，我们又来到了位于安西府斜对面的蛤蟆灰。其实上次有来吃过啊，但这间真的好吃，所以我们这次决定还是要再拍一次。而且今天比较特别的是，老板娘特地推荐这一道野生的蛤蟆哦。你们看，它里面的肉是黄黄的，跟一般的蛤蟆感觉不太一样。老板娘说这个蛤蟆比较不好取的，必须要请阿姨啊、阿妈他们一颗一颗的去挖，对，非常的珍贵。谢谢老板娘。费工，这道我们上次就没有吃过了。今天我们一样海陆全餐啊，位于海里面的蚵仔，以及位于海陆交界的蛤蟆，通通都来一份。哇，念念不忘啊！我上次回去真的会想念你。会非常好吃。いただきます。就是这个味道。徜徉于大海之中啊，必须要再来一颗。你刚刚吃的那一颗蚵仔，它的啤酒肚很大哦。不错，好吃，好吃，好鲜哦，鲜美。来试试看老板娘推荐的野生蛤蟆。哇，鲜哦，好鲜哦！咬下去那个海水那个鲜味爆出来，不得了哎，真的不得了，非常好吃哎，很好吃哎，怪不得以前鳌拜会说我全都要。真的哎，这怎么选啊？我觉得3道都很好吃，真的都非常好吃哎。在安西府斜对面的这一间蛤蟆灰真的是大推，有过来台西旅游的朋友，找吃的、找鲜味，千万不能够错过这一间。这个绝对要来吃呀！推荐。吃饱啦！真的太好吃了，连吃2次我都觉得还是很好吃。没有错，而且今天我们还有意外的收获，吃到了非常难捕捉到的刺嘴蛤蟆，非常好吃哦。大家如果有来，亚星哎哦，老板娘谢谢。谢谢。最后贴心提醒，因为这边生意已经很好了，如果要来吃，记得先打电话预约哦，才不会来了扑空就太可惜啦。台西乡亲好幸福哦，每天都有产地直送的蚵仔。又是东西木瓜牛奶哎！什么？怎么会在台西也遇到了东西燕木瓜牛奶呢？出没在各大夜市，所以势必要买起来。这个不是重播画面哦。据说台西有2个夜市哦，礼拜6限定的台西夜市，以及礼拜天限定的伦丰夜市。那我们今天拍摄日刚好是礼拜6，理所当然就要来台西夜市逛一逛啦！赶快来体验一下当地的夜市，逛起来！
到啦！我们今天的晚餐有6颗只要50块，超便宜的章鱼烧，超便宜耶，6颗50，大家没有听错哦。没错。然后一片70元的鸡排，看这间店人好多，忍不住就跟着买了。好香哦！在我手上呢，就是我们云林的好朋友东西宴木瓜牛奶2杯110，以及超扯20块的 QQ 球。到哪里买啊？太便宜了吧！这个台北完全找不到这个价格哎。那我们这一趟台西整趟旅游下来，老婆你觉得对什么最有印象？我觉得是老街的整个散发的那种艺术文化的气息，像是丁许良阿嬷的画作，然后没想到像是理发店的老板娘，居然还可以用那个吸管做出那么厉害的艺术品。不愧是做理发的，手特别的巧哦。没错，你呢？印象最深的就是走在路上都可以闻得到海的味道，路上也是随处可以看得见那个鹅啊卡堆得跟山一样高，所以我的首选一定是鹅啊，产地的真的是肥美、新鲜又好吃，尤其是刚才那一间，我再三回味。真的会想念呢。对啊，希望大家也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也请大家多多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出去，谢谢大家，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我们要去享用晚餐啦，香香地瓜球20块，各位超便宜的，而且地瓜球就是放手去夜市都会想买啊，必吃。艾琳最爱吃的就是地瓜球，没错，吃吃看。哎，好像蛮脆的，烤。还可以，还不错，是会脆的，烤。哎呦，好吃的。下面一道是6颗50的章鱼烧，我最期待这个。哇塞，6颗50，镜头先吃，它是有点像椭圆形的，我觉得是好吃的，好吃的。最后一道是鸡排，吃起来。刚才大排长龙这一间叫做猪队长，鸡排店叫猪队长，不是鸡队长哦。对的。哦，好吃的，今天没有雷耶。台西夜市，你可不可以搬到台北来呀？对啊。还要跟你回家吗？走吧，阿公。很有狗缘呢。闻香而至啊。